今天我们驱车30公里，开了将近1个小时，来到了这个勐罕镇澜沧江边来钓鱼。这里距离傣族园也很近啊。我的车呢就在这里，我老公就在下边钓鱼。大家好，我是40岁提前退休自驾出行的瑞雪，现在在西双版纳准备旅居半年。旅居养老的生活没有了工作上的压力和繁杂的社交关系，每一天只需要玩得开心，玩得高兴就好。我们2人分工明确，我每天负责分享美食美景美好生活，我老公只需负责听书钓鱼。今天我们已经回版纳10天了，我们决定去勐罕镇澜沧江边玩一玩。驱车30公里，开了不到1个小时的时间，我们终于到了勐罕镇。勐罕镇有一个非常出名的景点，就是我们众所周知的傣族园。走到傣族园正门右转3分钟，便来到了澜沧江边。现在室外气温25度，非常舒服。我们即将在勐罕镇澜沧江边开启美好的一天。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世界的繁华。年少心中有些情话，如今你四海为家。